不是跟你说了叫你别来，我晚上还有两台手术吗？不是，你好想你哦，就想来看看你嘛。知道你忙，我都没有给你打电话。 我是不是很乖呀？我也是没办法，病人多手术多，明天还得加班。要不周天陪你？嗯，可以了。周天的时间一定要留给我。都认识你。 我常来，所以都认识我。不好意思，洗手间在哪？洗手间往前。我先去一下。嗯哼。包总这边请。我这就过来。